男孩人气舞蹈竞赛节目《街头女战士》第二季近日终于开播，同为 YB 练舞团出身的编舞家 Lia Kim 和 Mina Myung 罕见在节目中同框。然而这对昔日的闺蜜一上场就火药味十足，只因两人当初一次闹翻而选择分道扬镳。在决定对战选手时， Lia Kim 直接选择了 Mina Myung， 并且当着所有人的面将两人闹翻的仇恨搬上台面，询问她是不是有很多不满。对方则是用讽刺的语气质疑 Lia Kim 首席舞蹈家的头衔是否真的是靠她本人努力得来的。紧张的气氛让所有人都冒出冷汗。失控 Mina Myung 受访时透露，曾向舞团提出提高个人酬劳的意向，结果却惨遭拒绝。不过 Lia Kim 却澄清表示，参与编舞的舞蹈家们会平分酬劳，因此对于这样的指控感到很委屈。双方各执一词的场面真的是火药味十足啊。